它这个灯呢，它现在不亮了，所以我们要检查到底这灯是什么原因。它这个呢下面有一个 sensor， 所以我们要从这个 sensor 这边打开，看看它的电路情况有没有问题，还是 sensor 的问题。我看到它这个灯在闪，所以我要打开一下，看是 sensor 问题还是线路问题。这个打开以后的话呢，你会看到有白色的是零线。这边呢是地线，这 ground 是比较重要的，所以一定要连接好。然后呢，这边有两个黑色的线，两个黑色线呢，相信呢是一个是来电，一个是通过了这个 sensor 以后，然后再把它接到上面灯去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呢，要想测试它，最简单的办法，如果你没有试电笔，你也没有那个万用表。你最简单的办法呢，就是说把这两个头拧开以后，只给看它灯亮不亮。如果你打开以后直接碰到两个头碰到一起，两个上面灯亮了，就证明是你这个 sensor 有问题。现在我的线帽已经打开了，我把两个线头碰到一起，它上面灯亮了，就证明它是这个 sensor 问题。我松开那个电，它就灭了，合上它就亮了。证明就是这个 sensor 问题，所以我们给它换一个新的 sensor 就可以了。刚刚在 Home Depot 35块钱买回来。这个新的话呢，它有4根电线，一根零线，一根火线，一根那个通过了 sensor 以后的线，一根地线，分别拧在这几个这个线头上面，颜色对应的。新的 sensor 一拧上去以后，灯马上就亮了。这个线帽呢，因为室外的话呢会有雨啊什么的，所以线帽呢尽量就是说朝上，因为即使有雨啊、潮湿空气啊，或者是露水啊，什么都不会进到它这个线帽里面去。工作完成，调节了他的工作时间，关注我，学习更多的装修知识。